中嘉数位董事长郭冠群与政大传播学院院长郭立新以及中山女高校长吴立清共同签署合作备忘录，展开为期3年的媒体识读推广计划。首站便来到中山女高，透过专业的课程设计，帮助学子培养媒体识读能力。这一次的微课程，我们是针对高中的同学，那特别是中山女中的部分，我们规划了6周的微课程。那这次的主题是视觉沟通，由本院的3系的老师在视觉传达上面有专长的老师来开课。那其中一位就是本院的院长这样子。然后另外也有5校微课程的部分也有合作。然后呢，当然在中嘉的赞助之下呢，我们希望把这样的课程也能够带到离开台北的地方，所以我们会在暑假的时候呢，在台南跟台南女中合作来开一个营队类型的微课程，也是为期3天，总共18个小时。那希望呢可以透过这些努力，让高中阶段的孩子呢有机会接触到新闻媒体传播制作以及相关的素养的内容。真的，首先非常感谢中嘉集团，还有我们政大传院的师长们。这个课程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因为108课纲当中非常强调媒体素养、公民意识，还有系统思考。那我想，借由我们这个政大传院的师长们，还有中嘉的挹注，我相信在这些课程的熏陶之下，我们的孩子将来一定是成为在这个社会上能够发挥影响力的最好的精英公民。作为国内最大的宽频以及有线电视多系统经营者，中嘉集团自媒体本业出发，4年来投入媒体素养推广，办理超过200场活动，累积参与人次突破10000人。不止前进社区，教民众如何分辨假讯息，更将触角深入校园，让媒体识读教育能够向下扎根。我们中嘉已经做这些相关的活动，进到第4年。每一年可能就是2-3千万台币在处理这个。那过去呢就是说主动就是在教育方面，在媒体素养放很多力量。可是呢，我们觉得要能够更落实。那其实讲良心话，我们钱是小事情，我觉得这个工作是重要的，媒体识读是辛苦的。所以今天呢，其实我们不是主角，我觉得最辛苦的是政大的老师，加上那个中山女中的学生愿意做一个长期这样子的努力然后来这个让社会越来越好。中嘉集团致力推广媒体识读，除了为健全媒体产业发展尽一份心力，也透过学校精心安排的课程，让每一位学子都能在快速变迁的数位时代下，培养出全方位的媒体识读能力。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